今天有狠货，自求多福吧。今天你们别说话，我先来。这个鸡爪啊，跟鸡有关，给你们。这个八爪鱼一看就是刺身，今天不想吃。这两根须须应该是波士顿的须，我就要你了。我要这碗。等一下，你以为就你会这招吗？鱼姐！活该，还不撒手！哎，佳佳，你给他，不嘛，给他。看你那可怜样子，给你吧。是好的，是好的。骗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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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大货。小丫头片子，记得了吧？哇，原来真的是骗子！有人。那我就吃这个鸡爪吧。不要插的，不要插的，不要插的，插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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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骗子，骗子啊！不是插的，不是插的。哇，好大一个鸡翅！它真香！硬菜，硬菜，米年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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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拐吧，吃少了是吧？米年功。